阿环，我刚喝完一瓶饮料，这个包装要怎么处理啊？你买的是什么包装的？塑胶瓶还是铝罐？塑胶瓶啊，喝完直接丢垃圾桶不行吗？不行啦！你知道塑胶瓶如果没好好回收，可能要花450年才能分解吗？而且部分饮料包装还根本不适合回收，直接进垃圾填埋场了。哇，那我是不是对地球的包装压力又添一笔？所以以后买饮料尽量挑玻璃瓶或容易回收的包装，喝完还要妥善分类回收，这样才不会让地球背上多了一座饮料包装山。